什么螺纹钢，我再说一句，老顽童叫我放了一根钢筋比小拇指小一点，他跟我说的。这一条给老顽童，那能砸烂吗？你不想？这是我打的，这是他给带来的，你看，这是我打的啊，这是他带来的，大家看到没有？看到。大家好，欢迎来到搏击相对论，喜欢的朋友可以点击一下关注，第一时间获取最新的精彩资讯。今天咱们继续看大型电视连续剧《寸拳凤吟》系列。我知道很多人都等着这一期呢，等着来喷我，所以也有很多网友劝我就别做这一期了，我对此是明确拒绝的。前天妙峰拜访老顽童，拜访完以后大家都持不同的态度，甚至是对立的态度，每个人都有自己的观点，这个我可以理解，大家有所同有所不同，你有你的观点，我有我的看法，大家可以沟通辩论，这个过程是非常愉快的，你可能会说服我，我也可能会说服你，这个过程是最令人享受的。还有很多激进分子对我骂了起来，但是我不会和你浪费口舌，我只会举报一下。就像这个，他咬了我一下，我立刻去举报他，我以为是他把我拉黑了，结果最后发现显示的是我把他给拉黑了，我最后才搞明白是我举报以后成立了，系统自动把他给拉黑了。在这里我声明一下，我从来没有拉黑过任何人，也从来没有删过任何人的评论，因为这种人没有资格被我拉黑，他不配，但是我会点举报，至于举报管不管用，那就得看系统审核了。最后我还搜索了一下怎么把他从黑名单里给拉出来，省得你们再说我拉黑你们，搞了一会儿才把这东西拉出了黑名单。另外还有网友说我不敢骂妙峰，我就纳闷了，我为什么要骂他？另外就是如果我骂了他以后，视频审核就绝对不会通过。还有很多骂我的，我现在也绝对不会跟他们对骂，大家都是成年人，我的素质虽然也不高，但是观点不同的话，我认为这是再正常不过的事了，所以对于那些过激的言论，我认为完全不至于。之前从满楼到一号再到老狼再到老顽童，无论是哪一方表现怎么样，我从来没有骂过任何一个人，甚至于一号我从来没有喊过一声乌龟，最多就是调侃他。还有说这期的风格怎么变了，之前不是老狼说一句我评论一句吗？因为大家也看到了，老顽童没有磨磨唧唧上来就打，他打钢筋混凝土的时间就一分钟左右，你说我怎么还他一句我一句啊，时长在那摆着呢，老狼那光素材就有一个多小时。还有一个激进分子，他知道我练过散打，所以他就质问我，你的科学现代搏击怎么不试试结实不结实了，然后让我给中华武术道歉。说句不好听的，这东西的脑子就是有问题，我之前无数次表明过了，现代搏击的目的是实战，没有人会练这种拿石头砸自己手的功夫。老顽童这种可以归类于传统武术，他的目的是表演，你让老顽童上擂台上八角笼试试，肯定会有网友说老顽童年轻的时候是练习散打的，我说的是现在，兄弟们，他现在不是拿砖砸手了吗？如果你再听不懂的话，药一定不能停。好了，还有很多大家的评论和留言，我就不一一回复了，如果一一回复的话，一个月都回复不过来。首先我承认老顽童很牛逼，现在讨论一下他到底猛到什么程度，因为昨天我开了一天的直播，在直播间里和很多专业的人士讨论了很长时间，直播间里有搞土木工程的兄弟们，并且还有很多搞商混的。我先给大家说一下，妙峰他们制作这个所谓钢筋混凝土就是在徐州找了一个水泥厂制作的，我也打电话联系了当事人，因为我之前修过路，对制作混凝土的工艺也算是略知一二。首先商混站的配比，制作出来商混然后浇筑，浇筑完以后一定要用震动梁反复的来回震动，把里面给震实了，然后经过几小时我忘了，等它自动凝固，凝固好以后洒水盖薄膜养护，养护的周期应该是半个月到28天，这样才是合格的混凝土。妙峰预制的混凝土，我跟很多朋友讨论了以后，大家认为那种就属于水泥柱，算不上严格意义上的钢筋混凝土，这点的话就需要专业的人士来判断了，和外行怎么说都说不明白。还有专业的兄弟告诉我，混凝土是抗压不抗拉的，里面加了钢筋只是加混凝土的抗拉性能，对抗压并没有改变，这个我好像能理解。用简单的话来说，如果没有钢筋的话，老顽童几下就会把那个混凝土块给打断，但是有了钢筋才会把另一半断的给连了起来，应该是这么回事儿。
还有很多专业的兄弟们给我发来了很多专业的信息，因为素材实在是太多了，我也不是很专业，在这里也不给大家一一展示了。还是那句话，外行看热闹，内行看门道。专业搞土木工程的兄弟们，还有专业搞商混战的，他们一看就明白是怎么回事。另外，当事人还告诉我，如果找专业的商混战预制，老顽童也是能够打开的。老顽童能打开关键的原因，一是他有实力，二是混凝土的形状长条状是最关键的，越长越好打，横截面小，这个是最关键的。我想了一下，确实是，这也说明老顽童确实有真东西。因为妙峰拜访老顽童的时间太快，当时我看了直播，然后直播完以后在直播间给兄弟们吹了一会儿牛逼，过了过嘴瘾，大家都催促我抓紧去干视频，我就去干了。结合第二天大家的评论，还有和很多专业人士的沟通，我们再来看一下当时的情况。大家注意看，老顽童把钢筋混凝土放在了桌子上。啊，对对对对，这样清楚。好了啊，开始了吗？直接很快很快很快。哦，来来来，来开始了啊。这个看到没，钢筋混凝土啊。然后用这块百十斤的铁块压住，但是我感觉压的这个位置不是非常的合适，按照道理来说应该放在另一端才会起到最大的作用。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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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可以？可以。老顽童两掌下去将这个放在中间的大铁块给撅了起来，力量非常的大，爆发力极强。然后这个时候大家注意看，老顽童也将这个大铁块向另一侧给挪了挪，然后来了一个壮汉给他按住。这个时候老顽童在桌子上拿起了他的道具，将手垫在混凝土和道具的中间开始砸了起来。哎，断了，真的断了。断了啊，断了断了断了。这个按照严格意义上来说应该是砸开的，算不上徒手打，但是即使是砸开的仍旧非常厉害。就像之前的那位朋友说的，让这些练现代搏击的拳手们去试试去砸一下。两者虽然说都是功夫，但是完全是两种不同的功夫，可谓是一毛关系都没有。老顽童这个手的功夫是非常厉害，但是你会练吗？再一个就是买课的问题，我也不严谨，老顽童的课少则几千多则几万，当时我劝大家不要买，是按照自己的经济条件消费水平来说的。所以说大家如果有能力的话，感觉花几千几万无所谓就当玩了，那可以买这个，我绝对支持。但是我最看不起的是哪一种啊？因为我之前不建议大家买，所以很多人喷我，并且还有一位叫某某自驾的兄弟表示两万块钱的课都感觉卖便宜了。便宜无所谓，但是你买啊，你买了以后我就服你。我说贵不建议大家买你就喷我，你还说太便宜，便宜你就买啊，但你就是不买，你这种又当又立的行为让我非常鄙视。然后对于我之前说过老顽童如果是真的我就去买课，对于这个言论，很多网友给我截图私信我艾特我，想打我的脸。对于这件事情上，我建议外行的朋友们咨询一下内行的人。我的评论区有位网友询问了专业做混凝土的教授，我之前为什么信誓旦旦的说老顽童绝对打不开混凝土，是基于我修过 CL5 的混凝土路的前提来说的。对于这个错误的认知，有一个老哥完美替我解释了，我们来看一下视频中用水泥路和水泥条比，我感觉有点逗了。这就像有人拿大铁块和小铁丝比，说大铁块锤子砸都砸不动，小铁丝也不可能被人砸弯一样。要是真想知道 CL5 混凝土条子的强度，就做个同样大小的条子用锤子砸砸试试就知道了，而不是拿水泥路来比。好多人都是这样拿自己工作时遇到的路面承重柱子来比，那能一样吗？看完以后我醍醐灌顶，我错的地方是在于老顽童打混凝土条的强度理解为跟我修水泥路的强度一样了。如果我带着老顽童让他去打我修的水泥路，估计老顽童就得用手直接劈我了。但是这仍旧不妨碍老顽童确实牛逼。所以说出现了这种情况就是认知不同，外行和内行。也不知道这个解释能不能把之前买课的那个事儿给解释过去，但是我绝对不会装作看不见。另外大家都骂妙峰偷加螺纹钢的事儿，妙峰对此也做出了回应。什么螺纹钢？我再说一句，老顽童叫我放了一根钢筋比小拇指小一点，他跟我说的，好吧，所以放了那根钢筋我刚刚也比了，要小一半，比这个小拇指要小一半，你刚刚已经比给你们看了，不要带节奏啊。所以看来对于钢筋这块妙峰也是外行，他只能用自己的小拇指比，并不知道实际的尺寸规格。我再说一遍，螺纹钢跟那个一般的钢筋是一样的，它粗细它只有这么细，你明白吗？哇去，我这服你了，我的钢筋只有这么细，你明白吗？我刚刚比给你们看了，螺纹钢不管是螺纹钢还是什么钢筋，它里面那个钢筋就是这么小拇指小一半的，他叫我放的，明白吗？
那个钢筋有什么区别？是不是只要是这么细的，小拇指小的嘛，比小拇指小，那个没什么。我操，老是在那瞪着，这小子老是放进去吃多了是吧？一个二个，我去，你支持老顽童也没错，是不是？你支持谁都没错，但是那个没问题的那个。没有故意说做大或者对于尺寸，妙峰表示是按照老顽童的要求做的。我比给你们看了刚直播是不是？比小拇指小一半，明白吗？老顽童叫我做的就是放一根钢筋，他说比小拇指小一点，那个有问题吗？我操，我又没做像放一个大拇指这么大是吧？小拇指小一半啊，那个尺寸都是按他做的，做了十二天了，那个做了十二天好吧。还逼逼来了，我真的是这样欠揍是吧？网友仍旧是不买账，认为妙峰是故意整老顽童。妙峰对此也做出了解释。我操，没有一点常识。如果是故意我放大的话，直接放一个这么粗的好吧，放一个大拇指这么粗的钢筋，是不是？那个螺纹钢它就算是个螺纹钢，只有这么细，你看到没有？操，你已经长在背上去了是吧？我现场比给看了好吧。我说实话，如果我不安好心，我要故意整老顽童，我就扛下面那个粗的了，好吧？下面那个粗的那个混凝土十乘十二的，他作品里面的。对此，妙峰也展示出了那个尺寸大的混凝土，看到没有？来来，我给你们看一下，看到没有？这一条在这里，好吧？十乘十二的在这里，这一条给老顽童，那能打烂吗？你不想？从上面的气孔我就看出来应该是没有证实。对于钢筋的事儿，当事人老顽童也做出了回应，我们来看一下。啊，人家呢也给我道歉了啊，说老顽童不是做剧经常说我几个月了啊，但是呢他这次呢能去给我这个去重视我，也觉得我也没说人家不好啊，对不对？我从来没去说人家不爽。通过这番言论，老顽童绝对可以说是德艺双馨的老功夫家了。不只是功夫到家，格局也非常大，这点我本人非常的钦佩。我都一般的就进我直播间喷我的分，我就给他踢出去了。大家听到了吧？就是这样一位德艺双馨的老功夫家都有人喷，所以我这个小卡拉蜜也有人喷，这不很正常吗？我不想去纠结，也是大家不要提了，过去了。我也是不想跟这些东西浪费时间和精力，但是我绝对不会拉黑这些东西，最多只是举报一下，因为这些东西让我拉黑的资格都没有。老顽童对妙峰和武林观察表示真挚的感谢。感谢明浩老师的支持啊，你要如果不去重视我，以后还会被骂名啊。感谢这个所有粉丝支持啊，也有这里可能有明浩的粉丝。大家仔细听，老顽童快人快语及时刹住了，这里面可能有妙峰的，我替你说第二个字，君，你可以传达一下子，谢谢他们的支持，谢谢明红老师，还有这个观察员这次的上门的拜访啊，能给我一个展示的机会，也是给我一个表现的机会，我呢再次感谢啊，希望你们呢传达一下子我的心情，大家别去说人家，好不好？也别说人家，人家能到此来，我接受了，我也没去墨迹啥，我没说别的，对不对？是不是？老顽童对妙峰加粗钢筋的事儿明确做出了回应，我们来看一下。他做的粗反而你们觉得有人要是做的跟我的一样细就是剧本了，他做的粗比我预料的不一样，那证明我是有实力的啊。这样的大家也看一眼人家做的这块啊，还是能去让大家看到升华，升华的东西还是有东西的啊。大家看一下子他做的什么样子啊，证明是中华中国功夫还是有的，这是他的，这是我的，你看，这是我的，你看。经过老顽童的对比，差距确实非常大。打的啊，这是他带来的，大家看到没有？看到没有？好，证明我是这是没有什么剧本的哈，你们不要认为哈，对不对？对不对？对不对？啊，证明那么粗是没有剧本的啊，你们不要来个搞剧本。啊，哎，对，如果要是，但是当事人老顽童的情商非常高，给妙峰留足了脸面，并且也证明了自己高深的武艺还有武德。另外就是格局实在是太大了，用宰相肚里能撑船一点都不为过。所以说老顽童确实牛逼，在这里我就不过多赘述了，因为很多没有看过前文的兄弟们上来就会问，你就说他厉不厉害，打没打断就行了，还在这逼逼赖赖质疑老顽童，这绝对不是质疑，老顽童的功夫和情商都非常的高。在这里最后说一下买课的事儿，根据自己的经济水平和消费能力来，希望之前那位说20000都感觉非常便宜的自驾老哥，真心希望你能买一期让我心服口服。
别在这儿又当又立，说便宜就是不买，我认为那就是一个大傻瓜，有便宜的东西还不抓紧买。另外，老顽童的这种功夫和他卖的课是不是一码事儿，咱也不知道。他的功夫什么固阳功什么的，咱也没买过，咱也不便多做评论，只能看到价格还有标题。再一个就是，不是说你买了你就会，这需要大量的时间精力，还有超人的毅力，再加上自身的天赋等综合原因才能够练成。不是说你花了2万立马就会了，这也是我最佩服老顽童的原因。可能对很多人来说，例如自驾老哥，2万块钱确实不值一提，但是老顽童的这种毅力是你花多少钱都买不来的。废话不多说，听说顾狼要约妙峰二番战了，我会第一时间和大家分享。这一期由于老顽童打钢筋混凝土涉及到很多非常专业的知识点，因为本人不是很专业，所以说有可能我的很多看法也是错的，希望更多的专业人士可以在下方留言讨论。喜欢的朋友可以点击一下关注，第一时间获取最新的精彩资讯。下期节目更精彩，谢谢大家。